今年最火的电视剧就是香蜜沉沉烬如霜了吧，观众追得个个泪流满面。除了男女主大火之外，连女主母亲花神子芬也火了。女主的母亲花神由张妍妍扮演，是六界的第一美女，被天帝和水神同时喜欢，就是因为花神长得太漂亮，被天帝看上，才引起了后面一系列的故事。大家来品一品花神的容颜，这个角度看是真心美。看了这部剧的观众对张妍妍演的花神大致有两种评价，一种是说她演花神不合适，因为她年龄有点大了，虽然演的是女主妈妈，但出演的年龄段是少女时期，她这么大的年龄有违和感。另一种是说她很美，很适合这个角色，和杨紫的脸型很像，她真的称得上剧中的六界第一美女，这一种评价占了大多数。总体来说，她获得的评价才是很高的，很少有声音说她的颜值不配，只是说她年龄有些大。她的花神角色是被观众称赞的，其实张妍妍17年前就演过角色美女，和花神这个角色不一样的是，她年轻饰演的这个角色美女更多的是被观众吐槽，这个角色就是武林外史里面的朱七七。朱七七是剧中的武林第一美女，因为太美征服了好几个男子。张妍妍扮演的朱七七是下面这个样子，算不上惊艳，也不丑，还有点小可爱。同样是演角色美女，张妍妍的这个角色得到却都是吐槽，甚至17年过去，现在还有人说她不够漂亮，被女二白飞飞直接秒杀。同是一个人，同是演角色美女，演朱七七的时候比演花神年轻了10多岁，朱七七被吐槽太丑，花神却被夸奖不错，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按照道理，不是年轻的时候更美吗？小编总结出来了三个原因，一是武林外史的女二真的太漂亮，白飞飞是由王艳饰演的，尽管心狠手辣，尽管是个大反派，她楚楚可怜的样子还是牵动着观众的心。王艳的颜值明显高于张妍妍的，这部剧本来是让王艳演女主的，王艳觉得自己不够漂亮，选择女二的角色，后来导演才找了张妍妍来饰演，没想到颜值却没王艳高。第二个原因是王艳的演技好，楚楚可怜的样子也好，爱而不得的怨恨也好，身世可悲的凄惨也好，王艳诠释的都非常到位，让人又恨又爱。而张妍妍的演技可能那个时候还年轻吧，喜怒哀乐还停留在嘟嘴瞪眼上，演技是真的没有王艳的好。不过十多年过去，她进步了很多，演的花神就很不错，演技上没有太多的问题。第三个原因是造型，张妍妍演朱七七的时候造型不好看，花神的这个造型就不错，给他的气质增添了很多粉。朱七七的造型真心一言难尽，张妍妍扮演朱七七的母亲李媚娘时就不错，造型变了，气质也就变了，朱七七怎么看都是秃秃的。而花神呢，虽然年龄有些大，看着却真的舒服，有那种六界第一美女的气质。你觉得呢？你觉得张妍妍适合演角色美女吗？听说武林外史要翻拍了，你觉得谁来演朱七七和白飞飞这两个角色好的？